一学就会的国画紫藤花教程快收好。首先曙红加紫色加白，调出偏红的粉紫色，笔尖蘸一点点浓色，左右两笔按出开放的紫藤花上面部分的花瓣，慢慢的越往下颜色越深，由开放状态变成半开，再到花苞，接着用深色点两笔画出开放的花朵下面部分，用白色加水稀释下，点在开放的花朵上面部分和下面部分的交接处，略微偏上面的花瓣一些，接着用藤黄加花青，再加一点点胭脂调出花茎，画花茎的时候注意要有遮挡和上粗下细的变化，多分一些小枝，每一朵花都有一根枝，用淡藤黄点出花蕊，胭脂点出花萼，完成。紫藤花你学会了吗？